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今天咱们来介绍一部日本的恐怖片《窥视之谋》。什么叫做窥视之谋呢？简单点说，它就是一种诅咒。被窥视之谋诅咒的人，总会感觉在某个缝隙处有一双恐怖的眼睛在窥视着自己，而且还会时不时的看到一些不干净的东西。这样的时间一长，被诅咒的人轻则发疯抓狂，重则小命难保啊。故事的女主叫做小虎牙，小虎牙看起来很可爱哟。说回正题，小虎牙是一名记者或者是导演助理。这天，有一位叫做小城的同学坠楼身亡，小虎牙来到案发现场采访。他发现小城的死法很是诡异，从这点高度坠楼最多也就是个骨折，但小城却被摔死了，你说神奇不神奇？报道完之后，他找到了男友京田信二。信二说，我想写本恐怖小说，感觉今天死亡的小城就是一个很好的题材，有机会你帮我多打听打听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转念在同事那里得知，小城的死因确实比较诡异，表面上来看他是坠楼身亡，但实际的死因却是窒息，而且他的腹部扭曲，腹中还有很多的淤泥。与此同时，小城的女友小邋遢，小邋遢，真的真邋遢，小邋遢也遭到了窥视之魔的诅咒。这时他在下水道里发现了一只眼睛。其实这个诅咒呢，我想到了一个很好的解决办法，那就是用手使劲往下一搓，估计这个诅咒就会被瞎掉。后来小邋遢住进了医院，小虎牙找到他了解情况。小邋遢说，他之前和小城去一个奇怪的村子里旅游，回来之后他们就好像被诅咒了，小城的死肯定和那个神秘的村子有关。然后小虎牙和新二来到村子的地点查看，可是小邋遢所说的那个村子早已经被改造成了水坝，这也就是说小邋遢去了一个根本就不存在的地方，或者是他当时穿越了。而就在他们打算放弃时，一个女孩突然出现，新二急忙说道，别回头，赶快跑。可任何人听到这样的话估计都会回头看一下，小虎牙也不例外，当然这一看他就有点后悔了，早知道就不看了，但此时后悔已经是为时已晚。窥视之魔的诅咒，只要你看一眼绝对跑不了。后来经过多方面的调查，他们找到了一本书，这本书中也提到了窥视之魔的传说，看来作者应该知道一些内情。于是他们又找到了作者眼镜叔，眼镜叔说这个村子叫做吕垒村，在50年前已经被改造成了水库，那时候的他误打误撞的来到了吕垒村，他也是通过村长才得知了一些窥视之魔的传说。看来眼镜叔知道的事情也并不多嘛。晚上小邋遢出现了很严重的幻觉，这回不只是缝隙当中，包括在地面上他都可以看到一双双诡异的眼睛。正好这时小邋遢与打算回家的小虎牙相遇，可是还没等小虎牙上前说上几句话，小邋遢就被车撞成了小飞侠，飞出去了。我估计此时小虎牙的心里肯定是在说，哇塞，太刺激了，看他这个表情像不像。同样小邋遢的死状也是腹部扭曲，表情诡异。转念小虎牙来到了信二的家，这时胆小的小伙伴们请把手机拿远一些。然后他在一个橱柜中居然看到了小城的尸体。话说人家看到的都是眼睛，怎么你看到的却是尸体？难道说对于可爱的女生还有什么特殊待遇吗？对于小虎牙看到的这些场景，信二给出的结论是他这两天太累了出现的幻觉。虽然信二嘴上这么说，但他自己却买了很多的胶带，很明显他也看到了一些恐怖的东西。最后信二不出意外的也神经了，但住进医院之后眼睛他是看不到了，但他却能看到那个恐怖的女孩。为了摆脱这种幻想，信二就戳瞎了自己的双眼，真是个狠人。这样一来，不管你出现不出现我都看不见。其实我感觉嘛都看不见才是最恐怖的事情。看到信二如此的痛苦，小虎牙又找到了眼镜叔。他说，你肯定还有事情没有说，请您告诉我吧，我和我男友都受到了诅咒，就算死我也想死个明白。眼镜叔说，那次我去吕垒村确实发现了一些诡异的事情，在村祠堂的地板下我看到了一只眼睛，后来经过一番探索，我发现祠堂的下面还有一个地下室，地下室里有一个叫做多惠的女孩，多惠是被村民抢来的孤儿，村民让她在这里守护着一件法器，这件法器可以镇压住窥视之魔的诅咒。其实窥视之魔也是一个女孩死后产生的怨气，
但这个女孩是怎么死的，眼镜叔也不是很清楚。后来他将多惠从地下室里救出，同时女孩也带走了法器。可眼镜叔所不知道的是，在他们走后，整个村子都遭到了诅咒，后来村子里的人就全都死光了，女孩多惠在不久之后也神秘的死亡了。其实眼镜叔也遭到了窥视之魔的诅咒，他和信二所用的方法差不多，都是戳瞎自己的双眼。说完之后，眼镜叔就把法器送给了小虎牙，而小虎牙在回到医院之后也看到了女孩的鬼魂，只不过这次女孩居然说话了，她说请你救救我。小虎牙想，反正有法器在身，你也不可能来害我，那我就去帮帮你，希望这样你可以放过信二。转天他带着摄像机来到了水库旁，小虎牙说，有什么冤情你就告诉我，我是一位很有责任的记者，我可以帮你洗脱冤屈。但女孩好像并不领情，她还是露出了那种恐怖的眼睛。这时小虎牙拿出法器，女孩也瞬间变得温柔了很多，她甚至还露出了一丝微笑。请记住，这个微笑有可能跟结尾的剧情有关。然后小虎牙跟随着女孩进入了村子，时间也仿佛回到了多年之前，当时村子里的村民还算是蛮多的，而且他们对女孩也是十分的热情。这位村民让女孩进屋稍微休息一下，女孩则想喊上妈妈一起进屋。这时她跑向了小虎牙，好像在小虎牙的身体里揪出了女孩的母亲，同时那件法器也跑到了女孩母亲的手中。从这点上来看，这并不是一件镇压女孩的法器，而是她母亲留下的遗物。晚上收留女孩的这家人就起了歹心，可能是为了钱财，他们就杀害了女孩和她的母亲。女孩亲眼看到母亲被活活打死，所以怨气值相对比较高。了解到女孩的死亡经过之后，小虎牙感觉应该把这件法器还给女孩，毕竟是她母亲留下的唯一遗物。可就在此时，女孩从土里爬出，口中还念念自语道，妈妈妈妈呀，快点跟我下来。看来她是把小虎牙当成了母亲。最后小虎牙被拉进地下，不幸身亡。这时画面一转，来到一年之后，盲人信二把他的经历写成了一本书，叫做窥视之谋。而每到夜深人静时，他都会想起可爱的小虎牙。而影片的最后还出现了这样的一个画面，好像小虎牙变成了诅咒中的人物，代替了女孩。难道说她真的是女孩的母亲吗？好了，现在来分析案情。从女孩喊小虎牙妈妈的这个举动来看，会出现三个答案。答案一，小虎牙是女孩的母亲转世。答案二，女孩的眼神不好，认错人了。答案三，女孩认为拥有法器的人就是她的母亲。法器的作用并不是用来镇压女孩，而是让她感受到母亲的气息，从而暂时平复一下她的怨气。所以看到法器之后，她才会露出微笑。如果法器的用途是镇压或者驱鬼，那她根本也不会露出微笑。这点我分析的没错吧？合情合理吧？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节目见。